可汗问所欲，木兰不用尚书郎，愿驰千里足，送儿还故乡。预备式，两手握扇子扇柄三分之一处，在右胯旁，全身放松，两脚尖一拳距，肩肘腕放松，腰胯放松，虚灵顶劲，双目平视，含胸拔背，两手垂胯旁。起势，两手起，右手握扇至右胯，左手至肩平，推掌。转手心向下至肩平，转手心向前，右转135度，再左转腰向前推掌。由风穿叶，从上势，右手握扇渐起，左手向下，两劳宫穴相对，右手向上至头额翻扇，扇柄向外，两手相对，打圆后，左手在胸前推掌，右手握扇，同时提起双脚跟。眼看右上方，懒睡牙床，从上势，由腰椎放松，略微扭腰下沉，重心移向右脚。仙鹤迎风，从上势，提起左脚向左偏15度，蹬脚。彩莲飘荡，从上势，落左脚，左手由胸前向下拉至左侧，推掌，右手不变。眼看左手，神龙昂首，从上势，左手转手心向前，然后随右转腰90度向前翻掌，重心向前在左脚，眼看前方。
飞龙回首，从上势，右脚九十度打圆退步，重心在前，右手握扇在前同肩高，同时向后倒扇后坐，在右手虎口上，重心向前，弓步，两手相对打圆，右手向下，左手向上，左转腰，右手握扇，扇根穿向左手虎穴，然后右转腰，带动扇子由扇根向前转至扇顶向上，同时左手向下撩至左侧翻掌，右手握扇拉向右胯前，肘微曲，眼看左手前方。风卷残叶，从上势，右脚向前踢脚，然后九十度上步劈脚，转身踢左脚，重心移向左脚，180度后转，两手随腰45度向上，左手至右肘前，右手握扇在右侧上方45度，眼看右上侧方，重心在右脚。燕子探海，从上势，左脚上步，右手握扇随重心向前拉向前，左手胸前推掌后坐，重心移向右脚，平扇扇顶向前，然后重心到前，左转腰开扇，右脚后提，扇顶向上。